们的尬锅呢，主要就是以台式传统经典的一些锅，比如说像我们就会有这个剥皮辣椒锅，哦，这是剥皮辣椒，对对对对，金银蒜头锅，哦，蒜头蛤蜊锅，然后还有我们的那个辣子鸡锅，是，所以它都是非常经典的台式的锅物。我本人真的对剥皮辣椒是从北台湾吃到东台湾，剥皮辣椒鸡汤，好鲜哦，真的吗？不要吃我的好吗？喝喝看嘛，喝喝看而已嘛。会有微微的辛辣感，一点点。对，如果要以它的辣的比例来看的话，它的辣。我刚才才讲微微的，你在那边做什么效果？你有事吗？因为它剥皮辣椒会辣，那个气体会辣，然后我这样吸的时候会呛到。它会比一般剥皮辣椒鸡汤来的好喝的原因，是因为蛤蜊的鲜。然后变得出来那个剥皮辣椒甜味。对，这边的肉品有什么？我们其实很多种的肉，比方有牛肉的，也有猪肉的，有剥皮，有我们的梅花猪、双酱，然后板腱，各式的肉品都可以让我们的消费者去选择做搭配这样。对，肉酱，这个很蛮好吃，很有特色，你可以试试看。等，好香哦！有哎。那个肉的味道带有一点那个剥皮辣椒的香味，而不是辣味。哦，那这个酱很厉害，这个酱是特制的，特制的，有点秘辛特制，对对，有点味噌的感觉，厉害，这真的是尬出新滋味。我们的蒜头鸡蛤蜊汤，如果再加上我可以自己随意的去拿一些蔬菜或是肉品类的这样来吃，蒜头味非常浓郁。浓浓的蒜头味，哎，你看它是整颗的，哎，整颗的蒜头，所以那个味道是很足的。它并不是把它打碎之后下去弄的。雪花，对，雪花，牛肉就可以不用烫那么熟，对，七八分熟就可以。甜，牛肉变甜了，对，它会带出牛肉本身的香气。这一锅的话，也是我们很招牌的一个辣子爆鸡双丝的锅底。秘辛的中药材下去做拌炒，拌炒之后它会锁住我们鸡肉的肉汁，然后再把辛香的味道锁在整个肉里面。那个辛香料的味道太香了，这样拌炒干炒完之后，有辣，麻辣的感觉，很过瘾，很过瘾，好辣，好麻，哇，我没有打过鼻血。这里的辣要相信我，只有麻跟香。香。不会让你的嘴唇，甚至让你的食道会觉得啊，好渴哦，好渴哦。西门町真的很多很多好吃好逛，真的，而且在西门町这边呢，算是美食的一级战区，好香哦，走到哪里都是香气耶。真的，而且老婆，我今天特别有做功课，因为来到西门町这边，我要带你来吃一家非常非常厉害的餐厅。厉害餐厅？对，我们刚才去的那几家也超厉害的啊。刚刚这一家不一样，这一家因为它是王品集团的旗下的一个品牌，哦，厉害的吧？有品质保证，又是王品旗下的，哇塞，那真的品质保证之外，那个美在网络上面应该人气也超高的，真的，而且他店里面呢非常有特色，他推的是台式的火锅，非常非常潮的火锅，它叫做尬锅。好了，快点快点，可以尬一下，尬一下，尬一下吗？好饿啊！走，我们去里面尬一下，走。I wake up in the morning.In this great blue state, golden fingers caress my face, slips through the window. 就是这里，怎么样？好台，很台的呗。你为什么觉得很台？因为这配色就是台啊。你去看看，你不觉得很适合来参加？非常非常好拍照的地方。好，那我们先准备入座，我们先准备入座吃饭。哇，这个香气，真的，真是。你好，你好。Oh my god, oh my god！ 厉害吧？往里面看，厉害，小心点。哇塞！耶、yeah, ，厉害了！第一次来到尬锅这边，好，我觉得还是需要有专业人士来为我们讲解一下。好，掌声欢迎阿吉店长。
店长你好。阿吉店长，今天帮我们准备了一桌子的锅，我们今天要怎么尬呢？嗯，那我们今天特别为大家准备了我们的招牌跟经典的一个台式锅物，是准备给大家。对，台式锅物为什么叫做台式锅物啊？我们一般吃锅啊，不就吃锅吗？不是，就是汤，就是白的锅底跟辣的锅底，为什么这边有台式的火锅？没错，您提到一个重点，就是说我们的尬锅呢，主要就是以台式传统经典的一些锅，比如说像我们就会有这个剥皮辣椒锅，是剥皮辣椒，对对对对对，还有我们的这个金银蒜头锅，蒜头蛤蜊锅，然后还有我们的那个辣子鸡锅，所以它都是非常经典的台式的锅物，来提供给我们消费者，就不会那么的无聊，大家吃锅可能吃腻了，就是再怎么吃，顶多就是鸳鸯锅啊，鸳鸯可能就是原味的汤头，然后跟辣的汤头一样。但是尬锅这边有特殊的台味的台式的汤头，我要先品尝了，因为我本人真的对剥皮辣椒是从北台湾吃到东台湾，剥皮辣椒鸡汤，如何？哦，好鲜哦！真的吗？不要吃我的好吗？喝喝看嘛，喝喝看而已嘛。你喝完你讲一下，你喝完你讲一下。它会有微微的辛辣感，一点点。对，如果要以它的辣的比例来看的话，它的辣。我刚才才讲微微的，你在那边做什么效果？你有事吗？因为它剥皮辣椒会辣，那个气体会辣。然后我这样吸的时候会呛到。我跟你说，它厉害的地方，剥皮辣椒之所以迷人，就是它来煮成汤，它里面还是有甜味在，可是它的麻会让你的舌头上面多了一种感觉。然后里面我刚才捞到有蛤蜊，对，所以它会比一般剥皮辣椒鸡汤来的好喝的原因，是因为蛤蜊的鲜。然后垫得出来那个剥皮辣椒的甜味。对，这边的肉品有什么？我们其实很多种的肉，比方有牛肉的，也有猪肉的，有剥皮，有我们的梅花猪、双酱，还有板腱，各式的肉品都可以让我们的消费者去选择做搭配这样。哦，你们如果爱吃剥皮辣椒的，拜托你来喝一碗，好不好？我求你了。也可以当我们的酱料。哎呦，还有酱料是不是？这个是我们主厨特制的米豆酱。Special。对，米豆酱。米豆酱。很好吃，很有特色，你可以试试看。等。哎呦。好扯哦，真的。哦。好香哦。有那个肉的味道带有一点那个剥皮辣椒的香味，而不是辣味。哦，那这个酱很厉害。这个酱是特制的，有点秘辛特制，对 对，有点味噌的感觉，厉害，这真的是尬出新滋味，很厉害。那个啦，那边前面这边是我们的金银蒜头鸡蛤蜊汤，如果再加上我可以自己随意的去拿一些蔬菜或是肉品类的酱来吃，蒜头味非常浓，浓浓的蒜头味，你看它是整颗的。它是整颗的蒜头，所以那个味道是很足的，它并不是把它打碎之后下去弄的。但我为什么一闻到就哇的原因，是因为它有蒜头的香气，可是它把那些人不喜欢蒜头那个臭味拿掉了，它那个辛辣的感觉已经完全煮掉了，只剩下蒜头的香味。对，那蒜头跟鸡本来就是很搭的东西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再来蒜你片肉看看。这个肉是什么肉？这个是我们的雪花。雪花，对，雪花。牛肉就可以不用烫那么熟，对，七八分熟就可以。吃原味的好了。哇。哦，甜，牛肉变甜了。对，它会带出牛肉本身的香气。尬的概念其实它就是我们的汤都有鸡肉为底，然后您可以再选择第二种的主餐，比如说猪肉或者是牛肉去做。尬起来的，所以主要尬的都是鸡。对，主要是尬鸡。你来谁来尬都是尬，谁来尬都可以。就猪也尬鸡，牛也尬鸡就对了，就是尬锅。但刚刚这个店长有讲到啊，这两锅已经是让我真惊为天人了。那这一锅，这一锅的话也是我们很招牌的一个辣子爆鸡双拼的锅。秘辛的中药材下去做拌炒，拌炒之后它会锁住我们鸡肉的肉汁，
然后再把新香的味道锁在整个肉里。那半小时后呢，我们可以先品尝它原味干式的吃法。了解。吃完之后呢，我们有准备麻辣的汤底，是，然后再倒入之后呢，它就会变成一个麻辣锅的概念。我们请我们主厨来帮我们拌炒一下，好不好？好 ，OK。主厨，你很少年呢，少年，有没有讲笑脸呢？突然间可以笑脸呢？麻烦你了。所以只要点干锅的话，都会有服务人员来帮你做拌炒的动作。对，那正常的话，我们会有服务员帮你做拌炒，因为防疫期间呐、啊，防疫期间我们的服务有减少这样的一个接触点，所以我们防疫期间呢，我们会请师傅在厨房先帮您拌炒过后，上桌就可以吃了。对，那您就不要紧张，就不要紧张，迫不及待，迫不及待。但就在这个时间呢，在我们帅气主厨帮我们拌的同时间，我们要问一下店长，就是也因应这个防疫的关系，刚才我们一进门其实看到。哎，你们那个食材区有用一个红龙，稍微给它围起来，干嘛不能用？对，就直接看不能用。好，特别跟两位说明一下，因为现在防疫期间，我们大家都非常重视这个防疫的一个观念。那我们其实大锅原本是属于半自助式的服务，哦，帮您上锅之后，您可以自由的选取我们各式的一个食材。对，那我们其实吧台区跟自助区里面，我们的沙拉吧区里面至少都有准备好几十样的当季食蔬，可以让消费者都拿取，然后还有非常经典的甜点跟饮料可以自由拿取。那防疫期间呢，我们就会请同仁帮我们做这样的服务，我们桌上就会有一个点餐的单子，您吃完之后点完，可以请我们的服务同仁专门的伙伴帮您上到您的桌上，就避免我们到那边做一个拿取的动作。那个新香料的味道太香了，这样拌炒干炒完之后，他刚才帅气的讲两声，好了，他就走了。所以就可以干的这样吃，对，现在干的肉就可以直接先品尝原味了。好香，鸡哦，是鸡。对，哦，那个香味是足的，好香哦，辣辣麻麻。哦，有辣，麻辣的感觉，很过瘾，很过瘾，好辣，好麻，我的头。还要帮忙打吗？不用。这种事我自己来就好。哇，我没有打过这个。是不是？好吃对不对？哇！尬起来。以前大家对于台式的辣都会觉得是咸而已，但这里的辣要相信我，只有麻跟香。香。不会让你的嘴唇，甚至让你的食道会觉得啊，好渴哦，好渴哦。所以你看到现在为止，我们其实没有想要喝水。而且重点是会刷嘴。对。你麻完之后，你还会想要再吃第二个。而且你知道它厉害的地方是它的肌肉啊，小小块，但每一颗都超嫩的。而且它只是轻轻这样稍微拌炒一下，其实是入味的。入味。是入味的哦。这个麻辣汤底也看起来很轻诶，汤头其实很轻，我们的汤头其实可以入口的，对，就是不是那种很油，或者是非常非常大，它也是用鸡高汤下去熬煮的麻辣汤。这边除了锅类之外，我又看到了我最爱的，这个是什么？鸡肉饭吗？对，这也是我们店的特色，鸡为主诶。不是一般吃锅都是配白饭或卤肉饭比较多，怎么会想要用鸡肉饭？其实鸡是我们围绕的一个非常大的主题，剥皮辣椒鸡汤。然后跟这个蒜头鸡汤，然后跟这个辣炒鸡，你应该不会现在才知道吧？我现在只是把他前面讲的串起来。那我告诉你，你先吃原味，先吃原味。哦，你要享受一下双重感受吗？哦，鱼油是香的。双重感受，这个我可以三碗。这个炸弹。鸡炸弹。为什么还会这个？这是另外点的吗？对，这个我们有另外提供单点的服务。对，那就是炸弹可以搭配着，看是要跟着锅一起泡煮的吃，或者是搭配我们的白饭，也可以。哎呦，这怎么好意思？我通常是这样吃比较多啦。然后这个要叫对，它是半生熟的，这个要叫半生熟。哎呦，你又要修哦，哎呦，快点呐，我要喝汤了。嗯，哦。麻油，慢慢。而且作为阿嬷，大拇指还插在半里，台味好重哦。这个是双酱牛，对，双酱牛。他有建议要涮多久吗？大概七分熟左右的吧。哎呦，
嫩嫩的，嫩嫩的肉，粉粉，喷汗喷到爆炸，哇，好浓哦！哦，真的，肉的甜味还在，但是不会像一般麻辣锅外面的麻辣锅是太多的油，所以你用一招前基本上就上面沾的都是油。我没办法跟你互动哦，太好喝了，这是我最爱，这是我最爱。它如果要分吃辣的程度的话，其实蒜头它把那个辛辣的味道带掉了，所以你甚至连整颗蒜头都可以吃下去。它只有蒜的香气，完全不辣。这个是微微的，让你蒜头有一点微微的颤抖。哇，这喝下去我通体舒畅。目前因为我们非常搭配非常多的食宿，都是免费使用的。我们基本起锅只要218块，就有一个锅底机，然后可以享用我们所有。跟当季食蔬还有饮料甜点吃到饱，天哪！一锅只要278块，请在这么棒的用餐环境，然后这么高档的这些食材，然后又让你吃得这么的满足。虽然它价格已经很低了，但是我还是要讲，你以为就这样？那大尬锅还叫尬锅吗？尬锅就不叫尬锅了，来尬锅就是要最尬的。所以现在有活动，噔噔，在这里。为什么我会有这一根？哎，张对不对？尬点小心翼翼。我刚刚立刻就加入了尬档，加入尬档哦。你可以到他们的官方的LINE 的账号里面去扫他的 QR code 来加入官方账号。加入之后呢，就有满额几点，而且是双倍几点，让大家一起尬起来。满额满点数就立刻获得肉品，或者是这么棒的。海鲜锅，对，所以在现场呢，你就可以直接尬点数，然后直接海鲜又可以尬鸡。那我真的觉得进来这边很有感受，就是好像台湾在地的食材，然后最在地的拼凑，居然可以尬出这么好吃的味道。对，但是呢，也不能只有我们吃嘛，对，我们要为我们观众朋友们谋一下福利。你知道，你坐这边有。很重要的任务，来店长你的手，是我的手，来将将将将，哎呦，厉害了！他这是基本能呐、啊，他就是基本能，他基本能。好，所以这个也是要送给我们观众朋友的，没错，我们要送几份？我们有5张，5张，对，哎呦，你看你的十，5张要随机来送给我们的观众朋友们，要怎么得到呢？请到夯频道的官方网站以及尬锅的官方粉专去按赞，然后去留言，就有机会可以获得这个兑换券。对，谢谢店长，谢谢阿吉店长，那我们就继续吃喽。好，欢迎欢迎。干嘛？结账对不对？买单啦、啊，买单啦、啊。我们台客都没有什么东西啦。啊，我们台客呢都有 app， 进来 app 里面就可以。用这个支付，然后累扣点进去，但是你有看到这张？现金到手要先吃再说。为什么现金会到手呢？因为呢，只要现在你是会员，消费满1000元就送500元的兑换券2张。哎呦，那你说是不是白痴？嗯，真的是白痴。不要不要激动，你怕错过任何有关于王品或者是有关于尬锅的好的消息，点进去 app 一看就清楚。只要是活动期间，5000就送500，兑换券2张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我付钱了。